你看那沿途的花，它总会温柔地开。你看那忙碌的人，他也会为你等待。等到失去之后，你才会明白，不用在意偶尔的失败。你看那沿途的花，它总会温柔地开。你看那过去的事，它终将慢慢释怀。总会有一阵暖风，吹开所有阴霾。你要坚定地走向属于你的上海。你看那沿途的